我就是那个每天教大家做辅食的迪迪妈妈。今天用火龙果给宝宝做一口一个的火龙果小软饼，还能锻炼咀嚼和抓握。40克火龙果，打入1颗鸡蛋或2颗蛋黄，用辅食机搅打泡发，打好体积明显增大，表面有密集小气泡。加35克低筋面粉，搅拌至无干粉，倒入裱花袋，平底锅预热，不用刷油，关火挤入宝宝适合咀嚼的小豆豆，挤好开最小火，盖盖子焖3分钟。像这样轻轻一推就脱落，就可以出锅啦。